挑战一顿只吃滑溜溜美食9宫格，而且每格必须贴着碗2口，吸完失败就换我来。来，今天可是全新挑战，先来一格，我觉得最简单的，哇，大肥蚝，哇哦！一口下去就让人欲罢不能，这种吃法也太爽了吧！肥嘟嘟的好诱人啊！这味道实在美妙，好吃到想尖叫。超级漂亮的紫薯宽粉，都舍不得吃了都。希望味道和颜值一样高。怎么连在一起了？不会第一格就失败了吧？咋还断了？对我白高兴一场。这咋还拉稀呢？问题无伤大雅。每一根都裹满红油，吃着好过瘾。哥哥在后面望眼欲穿，气的腮帮子都有些酸了，请个场外援助来帮忙。没想到前面几格难度就这么大，接下去都得谨慎斟酌。那就来杯三文鱼花。配上糖吃，吃起来可清爽了。今天这顿我妈准备的，比我自己做的好吃多了。第2口，三文鱼口感醇厚，也是有层次的。肥美的入口即化。这一格挑战起来没啥难度，好吃到顾不上评价了。某人期待又落空喽。再来一个迷你小鳗鱼，哇，感觉都快赶上一个鱼塘了。这人又想犯规，等会儿企图反抗，用嘴吸，反抗无效。太有难度了。一口吸住了20几条，就算没有那把夹子，我照样可以吸完鳗鱼。至于吃出缩面的架势，鲜嫩的轻轻一抿就化开了，太鲜了，整理整齐，方便我入口。从来没有这么奢侈的吃过。意子也是好起来了。凡事多一口缩。被红油浸透的鳗鱼，连骨头都越嚼越香。这小玩意儿一条10几粒，不能用工具辅助吃，太为难我了。我算是发现了，越短越容易成功。再来个双拼虾。拼的是甜虾和白虾的刺身，咀嚼时还能感受到微妙的脆弹软嫩，跟吃果冻一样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嘴巴都可以挂油壶了，又成功完成了。粉耗子，目前场上最正常的了。不像眼前这几位看了就发愁，这咋吸啊？越看粉耗子越眉清目秀。这可是诺基的代表作品。怎么感觉手感不对？事已至此，那就趁机多混一口吧。这可不算啊。先享受一下粉耗子的 Q 弹口感。最后一口了哈，哼，不会再给你机会了。怪不得叫耗子呢，这么能跑。这个碍事的杯角离我远点。罗满酱汁吃起来味道好浓郁。又成功完成一格，这3个臭皮匠真是要难倒我这个直播间的诸葛亮。就是说这个好吃一点了。先看看大概有多长。妈呀，这么长！有人知道它叫啥不？看得我直发愁。猛猛吸上一口，口感比粉条还爽滑，还特别有弹性。细细咀嚼，品味一番，海鲜的味道在嘴里扩散，也谈不上多喜欢。嚼起来咯吱咯吱的，以前都是吃熟了，第一次吃沙虫刺身。有人猜对它的名字没？怎么感觉这一口吸不到底？晕塌了！怎么底下是一坨的？怎么吸不完？行了，放弃吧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，把它们推到一起。哇呀，太好
没让你先吃啊！不然今天就没我啥事了。知道什么叫天赋异禀了吧？轻轻松松。有点小失误。销毁罪证，装作啥都没发生过。剩下这个，我就不信你能成功。再来杯报纸提灯，居然是一整串的，看看剩下啥呀？吸着吃贴贴，贴着碗边吸着吃。居然想犯规，给你来一锤！在后面还来得及吗？早知道是一整串连在一起了，我就选它了。给你机会你不重用，也是让我赚到了。这应该是场上难度最低了吧？完全不用担心会掉。毫无难度可言。得来全不费功夫，有时候真的很想哭。轻轻松松。